有一个新的确诊案例，侵犯免疫系统。新冠肺炎的相关讯息不间断放送。正值非常时刻，疫情大小事不可不知，但伴随而来的也包括焦虑不安，俨然成为两面刃。有些个案之后，晚上他只要听到有声音，就觉得是不是在咳嗽，是不是有什么状态，是不是会传染到他？白天只要要出门的时候，他就要准备很多，包括清洁用品怎么样，所以他的强迫也会恶化。新生医学科发现，求诊者面临双重不确定因素，一个是疫情发展难以预期，第二个则是不确定自己是否会被感染。爆发的焦虑或担心的确会比较多，大概会多大概1成到甚至到2成左右。他还会问医生说：“那医生最近你有出国去吗？”第一关，先透过检视问卷量表来侦测求诊者的情绪困扰，包括是否容易动怒、感觉忧郁，甚至有自杀的想法等，再依据回答的程度加总得到分数。如果10到14分，这个就中度，应该就要至少要接受心理咨商或者专业的咨询。像量表是比较偏向主观程度的描述，还有一种方式是透过仪器，它可以借由客观数据来测量你的情绪压力是否爆表。就怕主观描述不够清楚，或者跟家属的陈述不吻合，就需要第二关的自律神经检测。记者亲自上阵，受访时必须不说话、不哭不笑，也不能闭上眼睛，时间约5分钟就能得到结果。情绪指数也还在绿色范围，通常是在这边范围都 OK。一般人都可能会苦恼，更别说被隔离者。根据高医大附设综合纪念医院的访视，在30名隔离个案中，有1成会出现焦虑或情绪困扰。另外就是第一线医护人员、上了年纪的爸爸妈妈，跟45到60岁，都是容易暴露在压力的高风险族群。由于非不得已，尽量别去医院。其实透过 APP 也可以随时随地替心灵把关。只要点一下进去以后，就可以看到我们总共有18个题目，比如说容易发脾气。APP 还内建心情日记功能，可以记录当天的大小事跟心情状态，方便日后揪出压力源头。好像每个月的1号到5号，我的情绪特别都不好，为什么？那我可能看看我的心情日记。1号到5号刚好那时候是疫情比较严重的时候，造成我们自己压力比较大。一旦压力超过2周，就会造成长期的身心影响。医师则说，保持4个动很重要：运动、活动、劳动、互动，大脑就不会乱动，身体就不会躁动，这个社会安定，这个病毒就无从作乱起。周遭环境有没有病毒看不见，但确诊者带有病毒毋庸置疑。像查不到感染源的第24例，一开始只说是住北部妇人，就引发中央地方过招，而不是现在很多的讯息非常模糊。真的会安心吗？学者主张公开透明，有利防疫。在一个流行病到一个社区传染的阶段，那资讯越透明越公开，对于整体社会的这个防疫是有帮忙的。根据外媒报道，南韩政府把确诊者足迹公布的巨细靡遗整理成警报，不停地发送给民众手机，结果引发肉搜，甚至有人抓包确诊者有婚外情。首尔大学有团队针对1000位民众做访谈，发现在疫情延烧下，最害怕周遭的潜在传染者遭感染后面临的批判跟潜在损失，以及自己可能是无症状的感染者，而且比起害怕病毒，更恐惧被社会污名化。在疫情发生的时候，没有人是局外人这个常常是受到感染是先后的问题，所以我们要有同情心。防疫与侵犯隐私界限如何拿捏也是关键。面临未知的病毒，除了有形的口罩、酒精，无形的心理免疫力也同样重要。在这场不知还要打多久的持久战中，才有赢的胜算。TVBS 新闻张志明、严瑞生、张庆玲台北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